这咱俩去年就商量这事儿了，是啊，弄到今年。现在看首席的时间多出来，超远远超过，不也没有远远超过，就是你忽然有多出了一项之前从来没有过的事情。看手机有，但是它是有利有弊，就是信息量你确实变大了，就是你跟这个社会不脱节，这个不好的一面呢，就是说读书的时间少了，对，听唱片和看谱的时间没有减少，但读书的时间减少了，所以这个呢，哎呀，看看以后，很难了，很难了。进去了，随便聊、这个你看，这今年的《红楼梦》，叶小刚作曲的，童瑞编导的《红楼梦》，我把这，对，演多少场？这个已经演了第一轮，演了十场了，就是带乐队的演了十场，在北京，然后他们又到什么西安、广州、深圳，那都没带乐队。然后今年，我们会去杭州，跟浙江，然后上海跟上海也会带演。小美人鱼也是，这个就是2012年首演的诺伊梅尔的，这就是这两年的银钟声啊，这个京剧的项目啊。小鲤鱼现在副团长啊？副团长啊？别不好意思。哎呀，你说这就是时间呀，对吧？你回来都十年了吧？2012年嘛。11年了，对，签个名吧，签在这儿吧，是不是？对，签在这儿。524。OK。是一个令我们都是非常非常震惊的这种曲目的这种演出量。你是怎么选择这些新曲目？我觉得应该是机会，对我来说就机会来了。我从小吧，我觉得应该上音乐学院，大量开始听这个交响乐的时候啊，是应该是在读音乐学院附中，因为我是附小嘛，考进来，从考到中央音乐学院附小，然后附中读书的时候，那个时候肯定主要还是以听小提琴为主嘛。后来可能跟我参加了那个红领巾乐队，就后来的这个少教啊，有关系。就是那个时候，就是你那个时候，我觉得可能只有中央音乐学院跟上海音乐学院，就是附中有一个很不错的乐队，就是还有历史的，其他的可能还没有。偶尔可能大学有一个乐队，但是那时候附中乐队就很不错了，而且经常会有演出，然后有出国。你看，那我们第一次出国都在这个乐队，而且我学指挥。是因为看了那个徐新老师跟汤姆海老师两个人指着我带着我们出国以后，哎，我觉得我得学指挥啊，这是很单纯的这种印象。那个时候呢，我就觉得，哎，交响乐这个好像给我们的印象就是更浩瀚啊，给音乐，原来拉小提琴只听小提琴嘛，那就是交响乐就更浩瀚了，然后就什么都听。然后那个时候没有条件比较差，我记得非常清楚，就是在广播电台里边，我记得。那个时候可能还连立体声调频都没有，广播调频里边听到了肖斯塔科维奇第七交响曲，然后那个广播里边讲肖斯塔科维奇第七交响的故事，那个时候我才十几岁，大概也就15岁吧，我觉得很震撼，你知道吗？然后我就开始在学校就有意识去听交响乐，那么这个是就缘起了。那后来我就是买磁带，然后买空白磁带复制，然后等到上大学开始买 CD， 然后就毕业了，然后就出国，然后我只要到一个地方就买 CD， 买总谱。当然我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爱好，就是买书，就是看书，所以我还认识很多作家。买书、买唱片、买总谱是我在20多岁到40多岁，这个我到任何地方，全世界任何地方，是我很重要的一项工作。我觉得可能比玩还重要。是，这个你能理解的，你万一你没错。对，所以我到俄罗斯去，先去 Node 谱子店，然后买那个肖斯塔科维奇的那个
那个叫莫斯科樱桃街，写的要么是给，哎呦，我觉得这居然能买到这个谱呢。啊，现在不一样，现在因为网上就是互联网比较发达，那时候还没有嘛。是的，所以我就一直积攒唱片，攒唱片，大概现在大概有20000多张唱片，就是，那我就一直在听，我就不停的，我觉得这个好浩瀚。当然原来是听熟悉的交响乐，然后它是版本，对吧？然后各式各样的版本乐团，后来就听这个不熟悉的音乐，因为我觉得很好嘛。就是虽然我们不熟悉它，但是，啊，包括你看我前一阵演史尼特给，还有梅斯样，原来没有这个条件呀。我觉得我因为我是经历了这个中国改革开放，正好我是亲历者，70年代的啊，正好是亲历者。就我小时候学琴的时候，我父亲都是给我抄谱，那你想多艰苦，是，对吧？而且我记得那时候吕思清他爸爸就给他抄谱，而且吕思清爸爸抄的特别棒。我爸爸也抄谱，我们那一代从小都是从抄谱开始学琴，然后就是复印、油印，还不叫复印，是油印。那还得先刻板。哎，对，简体的，就在学校的时候，然后后来是复印，对吧？慢慢，那时候，所以你想演什么东西，你没有这个资源，你知道吗？对吧？还有就是说，你也浏览不了到那么大的这个音乐的这个量，对吧？我们梅西安啊，知道梅西安，那时候杨立新写过梅西安的书。那你到哪听梅西安这个音乐呢？你还是很少嘛，对吧？那史尼特给什么就更少了。哎，我觉得感谢这个科技发达的这个时代，就是，然后也正好中国这个经济也发展了嘛，对吧？所以，哦，可以租谱演了，我们演什么都可以租谱演，对吧？那我觉得是一个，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变化。二一个呢，作为一个我个人来说，我有这个条件了。啊，原来我只是单纯的一个指挥，那你没有乐团。我当我20多年前接手中巴交响乐团，开始独立我们演音乐会的时候，那个时候其实我就已经开始，发掘新曲目了。我除了演这些什么，这个斯拉夫斯基火鸟啊这些比较常规的这些东西，但是我那时候也我那时候就已经开始演拉赫玛尼诺夫樱花了。啊，那时候是我因为我在留学的时候发现了这个，是吧？那你想那个才，2008年的时候，对吧？我而且我在，比较你看我在2012还是2013年的时候演弗朗索瓦，配器的肖邦24首前奏曲，这都当时大家连闻所未闻，对吧？我记得盛元还专门给我留了一个信息说。啊，居然还有这种曲目，因为他要演24首前奏曲的这个钢琴的音乐会，啊，所以我觉得那这个都是我在柏林唱片店买到的实体唱片。我一听哇，弗朗索瓦配完以后已经不是肖邦了，他已经变成弗朗索瓦了。我觉得有这样的，就是很多这种碰撞哈。我觉得你刚才说，我能够有这么多的这个曲目，我只是随便举几个例子吧，包括那个比如说里亚普诺夫。第二交响曲，对吧？那我在2018年接了上海，2015年接了浙江以后，我都是在这些乐团当中，啊，不断的把这个曲目量把它放大。就是我分别带这些团呢，都有在中国进行首演的这些作品。嗯，累吗？累是比较累，但是蛮快乐的。因为你看，像我们这种常规的这个思维，就是说。一套曲目，一个指挥家，他可能我会都跟这几个团都演一遍，然后到时候再弄一些，可能曲目上稍微有那么一些改变。如果是你是几个团的话，但是你就经常搞一些每个团都演不一样的东西。是是是，我连客席都演不一样。就是我，比如我三个团，我这个排好剧音乐剧了，那我基本上曲目都不一样，因为我喜欢挑战。然后我每年还有很多客席嘛，我客席的曲目跟这些也不一样，所以很有意思。而且我在我的这团当中呢，还是有侧重点，实际上还是有侧重点。上海因为最多，就他一年的那个乐季来说本身最多，对吧？二个乐团编制也最大，所以我会可能会演一些比较大型的作品。你像梅西安前两天演那个梅西安的那个。
空中城市，它有要六个圆号啊，要这个五个长笛，对吧？它都这种编制，那你很多四个小号，对吧？就这种，那你很多乐团它本身编制没那么大，那你要演起来很费劲，要八个打击乐，嗯，对吧？所以，但上海爱乐自己就消化掉了。那这样的话，曲目我排的时候，我为什么排的？因为我演的是，比如说我之前演了两首他二十多岁写的作品，嗯，但是我想梅西安不能光演他二十多岁写的，我一定要演他一个七十九岁写的作品。那八七年就是那个空中城市，就是按陈其刚的话说，他二十多岁到八十多岁，他的这个创作。那个语言没有变过，那我们，你真正了解一个作曲家，我讲梅西安很难得演一次，那你把他二十多岁的作品跟他七十九的作品放在同一场演出，那还很有意思，嗯，就对了解来说还是很有意思。你评价一下你手里边这三个团吧。我觉得各有特色，因为怎么说呢，就是说我接的时间，都不太一样。那芭蕉时间最长嘛，芭蕉时间最长，但是芭蕉它有它自身的一个特色，而且我确实是从一个当时它大概只有五十多人，嗯，应该只有五十多人，因为改革完了以后嘛，然后契机，虽然我九六年就跟他们已经开始合作了，但是在我零二年、零三年正式接总监的时候呢，还是有一个过程，就是。因为那时候不演音乐会，然后芭蕾舞曲目量也比较小，那我想有的没有，那我在很多场合都已经说过了。那今天它的特色呢，就是说，你突出它的长处嘛，就是这些，而且我后来也招了一些年轻人进来了，那他们都非常有朝气，愿意，因为原来都在乐池里边，那我后来把他们带到舞台上去演出，尤其是国家大剧院成立以后。对吧？那每年我们有好多音乐会在国家大剧院演出。那一开始竞争的时候，那很难啊，嗯，对吧？又有国交，又有爱乐，又有北交等等哈，那还是蛮难的。那你要走出你自己的完全特色一条路。所以你看，我刚开始，崭露头角的那些音乐会啊，就是忽然一夜之间忽然被乐迷所熟悉了。我演的什么 ？Brahms 二十一首匈牙利舞曲。嗯，是。那这个没有人演过。嗯。哎，这其他团也不会去演，我去演，然后跟贝多芬小提琴协奏曲在一起，对吧？这些比较印象很深的。然后呢，基本上从那个时候一年一部马勒，因为我觉得马勒，我觉得韩晓明曾经跟我讲过，说乐队训练马勒演三遍，就全套演三遍，乐队就起来了。说新加坡交响乐团就是例子，嗯，就把三遍。那我乐团这个编制。有局限性，但是呢，我们还是有一个，稳定的一个七十人左右的一个队伍在这儿。然后我们演大东西的时候，我们稍微借一些人，大概在八十五人到九十人左右，我们可以把它任务完成的很好。所以那时候一年一部马勒，但是有唱的不行。所以我们当时演出了1、4、5、7、9，加上《大地之歌》，然后加上这个《青年魔号》。那对于芭蕾舞团的乐队来说，那这些全都有唱片，就是我后来出版的啊。这个我觉得这是对提高乐队，我觉得马勒给予这个芭蕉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提升的一个关键。当然后来你看，比如说我们也演了很多跟舞蹈有关系的，什么达芙妮克罗埃的，这个雷斯皮基的这个罗马松树啊，还有这个夜曲啊，德彪西的夜曲啊，还有这个。什么斯巴达克斯啊，还有这个匈牙利，不，那个德沃夏克的那个斯拉夫十六首啊，等等，就是我是这样的方式。当然后来近几年还有一些什么西伯柳斯啊，哎呀，这很多，其实还是蛮多的，就是既有这个比较，当贝多芬啊什么也都演贝六、贝七、贝五啊什么都去演，就是我会根据他们的那个不同的这个特点，最好的这一面展示出来。啊，协奏曲包括很多跟很多这个，音乐家，包括请一些指挥来，他们也给我帮我，像我老师巴哈呀什么都去训练，所以他们现在的就是芭蕉现在最大的特色就是，
啊，一个声音音色是有非常高的一个识别度，这一听、嗯、是的，芭蕉，他可能没有那么的 strong， 那么的强悍那个乐团，因为跟我们的这个人员编制也有关系，而且跟我们长期演出的这个，比如说芭蕾舞也好，它带有舞蹈性这点是确实是不可替代。然后呢，它有它一个很高的一个声音辨识度，因为这些人现在这样的人基本上都是我招进来的，就是我二十年了嘛，对吧？我招生二十年，这个差不多现在70%-80%的人都是我后来招，就是我一个一个招进来的。那么它基本上是这么样一个项目。浙交呢，它有很大的一个特点呢，是它正经是中西合璧，它最大的特点就是有真的是50%占到了去搞原创，这个也是不多见的，就是在这个各大交响乐团的发展当中啊，可能我觉得跟它的这个功能和性质有关啊，就成立的之初啊，历任团长都是这样一个，可能我觉得从文旅厅大概就有这样的要求，可能是，所以呢，我也坚持，我认为很好，嗯，啊，因为创作还是第一位，我认为创作还是第一位的，作为交响乐团来说，所以每一年他都有新作，而且浙交的原创啊，是口碑还是非常好的，我们随便举出几个，对吧？舍西，对吧？鲁迅，梁祝。这个包括前两天那个演的这个上个月演的这个周祥林的这个春暖之江，还有王丹红的，对吧？嗯，还有这个唐诗之路等等，就你每一部拿出来都是你审吧，我们来看吧，对吧？二一个我认为就是新作品啊，成不成功不是说当年说了算，10年以后还在演，20年以后还在演，它真正叫经典。对吧？这个呢，我们留到后面再看。嗯，啊，但是这些作品都留下来了，而且我还在不断的演，而且我在不断的在非浙交以外的乐团还在演。嗯，对吧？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标志，就是说我违约一些，那我一直在演，这个是应该的，对吧？但是他的艺术成果在于其他人也在演，啊，或者是不是我指挥还在演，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标志。那这个浙交在这方面我觉得做的这是他非常长项，交响乐呢也做，因为他交响乐他这个没有那么多，因为他已经占了一半要占到那个原创上去嘛，所以浙交的音乐会呢大致上一年是大型交响乐就12套，就一个月一套，对吧？再加上或者是这个室内乐啊或者一些其他大概15左右，所以他是这么一个情况，那我就有很有规划的去做这些，所以你看贝多芬全套我在他那儿做了，对吧？然后因为杭州嘛也不错，所以也有些在那个现在慢慢逐渐外国音乐家也进来，而且呢我们浙交的时候还我带着浙交还去了一次美国，就是这种巡演啊，包括曲目都是我一个中西都是中西，在芝加哥大厅底特律大厅，哎，效果还真很好，就我把这个节目单发给芝加哥的时候，他们觉得，哎，这节目跟别人就是不一样，嗯，啊，也有这个外国曲子，但是中国曲子就是不一样，你知道吗？所以效果啊确实蛮好的，然后现在每年还在原创，嗯，就是今年已经有了，明年还也有规划出来了。浙江因为我觉得有戏曲大省，然后有很多故事，有很多景色，啊，我觉得也很有意思，但是交响乐一点都没耽误，因为我也讲过，你只有靠交响乐的水平提高，才能让原创的水平提高。因为原创的作品啊是演，因为我也是这么多年摸下来的，我现在之前我也从年轻指挥过来的嘛，就是很多原创作品之所以一开始不好，是因为演的不好，然后就哎呦这曲子不行，这老拉第一都是一个很实力，你知道吗？啊，那后来才把它挖掘出来。那很多我们中国，所以怎么把原创作品把它演好？那演古典 classical 是要靠这个靠 classical 把你的这个功能乐队的本身那个功能提高，你才能把中国原创东西才能演好。所以浙交大致上是这么一个状况。
所以我处理方式是不一样的，因为同一类化处理我觉得没有意思了，就完全 copy 没有意思。上海爱乐是另外我接的最晚，2018年才开始接，但是上海爱乐我接触非常早，就我1998年就已经第一场音乐会，我到现在我记得我第一当那个当总监第一场的时候，然后有一个乐迷给了我一个1998年我第一次指挥上海广播乐团的节目单，啊，到今天还记得，柏辽子15的这个序曲演的是柏辽子15，第二个是路威拉的莫扎特第5，这个小提琴协奏曲下半场是博斯，啊，我今天都还记得非常清楚。然后人家说20年之约，我跟那个上海爱乐等于是一个20年之约。我接上海爱乐以后呢，我觉得从那个这个对我本人来说，我的这个曲目积累都是在这一段时间得到了巨大的一个推进，对吧？我可能很多乐迷都知道，因为他给我提供了很多，就他是一个大乐团，他是一个这个百人的大乐团，然后呢上海有着这个很深厚的这个欣赏古典乐的这么一个这个氛围。我当然我你看我在中巴也好，在这个浙教也好，我曲目必须要根据我们的乐团来设定，对吧？你马勒你一年也只能演一个吧，对吧？因为你不能每一场都借很多人，对吧？那浙教也是这样，你还是有侧重点，而且浙教原来演出场地也受限，那现在在运河稍微好一点，是吧？那上海他有20多套音乐会你要去排，对吧？我要担任其中的8到10套，那就是每年8到10套我要指挥嘛，不算巡演，就是音乐季。而且我去了即使第6年，曲目没有重过，曲目没有重过，对吧？那所以对我来说，我当然在比如说原来在马来西亚啊，或者在其他一些外的乐坛也有一些大作品啊，国交啊、中国爱乐、国家大剧院、上交啊、广交啊、深圳我都有合作，对吧？那毕竟客席嘛，客席一年也就一次嘛，最多2次，对吧？那我当然我积累了很多指挥大型交响乐的这个经验，但是你集中展示那是我到上海乐以后，对吧？那我布鲁克纳一年都要挥2部，对吧？那马勒也一年要挥2部，对吧？然后这个大量的这个，当然贝多芬也挥啊，布拉姆斯都有啊，对不对？但是就两施特劳斯，像理查施特劳斯那个家庭交响曲，那我以前没挥过啊，对吧？来了，贵人迷来了，对不对？马勒二，但马勒二我之前跟国交演过，但是。这个都必须你要在你的这个排列当中去了，对吧？比如我今年马上这个下个月就要演这个小彩绘曲第8，闭幕演布鲁克纳第8，那他必须集中展示这个。我觉得在这个方面呢，上海乐在这几年当中，我觉得我们我觉得乐团变化非常大，这个而且有录音嘛，对吧？那个乐迷们都知道，从我个人来说，我也从他们这儿啊得到了很多东西，就是你也展示了嘛这些东西。二一个就是曲目那个拓宽量就更大了，因为我不用考我在只有在那儿，我不用考虑什么编制啊，什么演什么曲目啊，或者是独奏家什么。你看上台演那前两天演那个蝶恋花，当然我在中巴也演过啊，但是。他3个唱3个民乐，然后演那个这个梅西安的那个钢琴，那非常难了、啊、那个空中城市找的古杰廷，这些对我来说我上海给我的保证不需要考虑这些事情，你就定吧，大家就配合，那这个对我来说就比较爽嘛，对吧？就是你想搞，所以3个团对我来说，我是根据不同的点去发展。我也感谢，而且3个团就是，当然中巴因为时间最长嘛，对吧？而且我也在这里，那么人都是我招进来的，基本上，对吧？像在家一样。
OK， 那你刚才说了这个人都是你招进来的，三个团的这个音乐总监，嗯，那你觉得现在我们的乐团它需要什么样的乐手呢？这个其实我也在想，因为我们实话实说，就是乐手的这个待遇啊，还是偏低，确实是偏低。嗯，我也做各式各样的尝试，而且我也担任过领导职务嘛，对吧？嗯，那我当领导的时候呢，我也是，嗯，想怎么能够让乐手能够，更好的去从事这份职业，因为就是他如果还是经济上如果觉得不是那么宽裕的话，你让他全身心的投入到这个事业，你像让人家跟你一样完全的这种投入到事业当中去，我个人认为有点强求，这实话。但是呢，我觉得我们的乐手整体水平是比之前要高，嗯，啊，整体的水平，嗯，特别是管乐的这个进步，因为以前我们管乐比较弱嘛，因为弦乐是咱们中国，比如说之前就是啊，传统强项，传统就是弦乐不错，对吧？嗯，那管乐尤其是哎呀，铜管怎么一吹就冒泡？我反正我上学的时候老是听人这么说，反正只要一吹柴四，当当当。能够把那个吹的不冒泡，那觉得哇好的不得了了已经。那我们今天哪是这样的要求呢？是不可能，嗯，对不对？而且这个整体确实，当然我们知道，我知道有很多有这个乐迷啊，或者是乐手们啊，有那种怀旧的情绪啊，怀旧情绪是就是哎呀，以前我们乐团是多么好多么好多么好，现在哎呀你看有点看不惯，现在可能年轻人的这种做派啊，或者是，但是我是另外一种看法，我觉得这就是时代的变更。我们今天比20年前的乐团差吗？这是不可能的嘛，没错，这是不可能比20年前差。20年前、30年前，我们排一个马勒多长时间？现在基本上4天都拿下来了，啊，就是我说成规模的，就是面上的那些团，以前。别国交也好还是上交也好，他要排2-3个星期啊，原来演个老肖那不是都非常非常啊，对啊对啊对啊，差不多2-3个星期啊，对不对？嗯，现在你对这些乐团怎么可能要2-3个星期来排这个东西呢？嗯，啊，我们不是说不精益求精，就是你现在这个工作本身如果说4天5天是可以让他们排得很好的，就是远远会超过20-30年前他们排半个月3个星期的这种水平。但是我觉得呢，怀旧也没有错，因为我们这个事业是继承下来的嘛，对吧？那你说大家都在说卡莱昂时期的柏林爱乐怎么怎么怎么样啊，谁谁谁那个伯恩斯坦时期的纽约爱乐等等等等，今天你甭管从任何一个角度来说，它水平还是超过那时候，就纯技术，我只是说纯技术，没错没错，我只是说纯技术，对吧？当然你说艺术造诣那是个人，他是时代造就的，所以从艺术造诣的角度来说，我老举一个电影，就是午夜巴黎，因为永远都觉得上一辈好，艺术家，对吧？那其实音乐家我们觉得肯定这么，如果我们倒过来看也是这样，对吧？那如果像那个门德尔松他们活着的时候肯定觉得啊，贝多芬莫扎特那了不起，对不对？那等到再往后他们那个后一边的时候肯定觉得哎呀，瓦格纳维尔蒂了不起，那我们今天等到20世纪的时候肯定觉得那个对吧？那我们今天我们活到的时候肯定哎呀，肖斯塔科维奇普罗科菲夫了不起，对吧？你永远都在追上，但是实际上我们时代已经往前走了，没错，正是因为有了贝多芬莫扎特才会有了门德尔松、舒曼、马格纳，所以这一点我们这叫潮流，我们不能逆潮流，我们不能走回去，这是不可能。你觉得一个就是从音乐学院咱们毕业的一个孩子，进入到这个乐团里面，
而我们这个学校里面就是比较缺乏这种相对来说针对性的训练吗？这个问题比较敏感，实际上是比较敏感。我认为呢，现在的学生老师给学生上课的时间比我们的时候要少多了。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必须要直面的一个问题。我觉得我们的老师的水平应该是超过上一辈。留学的或者是学的这包括学的这种学识啊等等啊，我觉得是应该是超过上一辈。上一辈当然也有留学，也有很正常的，但是我们那时候上学的时候，那老师给学生上多长时间课呀，对吧？那就附中，上附中我记得我的小提琴老师赵薇老师有空就给你上，就在保证基本保证每星期要上两次课的情况下，大学那会儿我是一周四堂专业课，对，就是四堂嘛，就每次两堂，每次两堂嘛，对吧？那是不一样的，对，就你一直是沉浸在这个，就是你在学习的这个，一直在这个学习的环境当中。我们现在就是，我不是指的我，因为我在教学岗位已经基本上。没怎么在教学岗位上待过，但是我那我会比吗？就是老师跟学生在一起的时间太少了。因为甭管是附中也好还是大学也好，那正是这些学生们他最最需要学习的时候。你等到大学毕业以后，你说你让他啊社会大学呢，那他没有那个，第一没有这个就是一个制度让你去学习，他是靠自觉了。大学是有制度让你学，你每星期多少课，每天一课，对吧？所以我觉得我认为这个时间少是一个很，就是他们进入社会以后不太适应很多工作的那个要需要很长时间去摸爬的情况下，我觉得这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因为很多新招进来的人，很多大量都要让指挥去说，或者是，资深乐手，但是现在我们成立乐团都很多很年轻啊，是，乐团打都是年轻人，那怎么办？那不就跟学校的青椒一样了吗？手都倍儿溜，一个个，但合在一起不会，因为交响乐是一个，任何行业都是，它交响乐是一个集体项目，而且是个马拉松项目。但是你看那个柏林也好，纽约也好，维也纳好，他像那个德累斯顿他们那个歌剧院的这种都几百年了，对吧？他这个传统下来了，对，就是他老带新，老带的，他就这么一个行业，对吧？我不说新乐团不好，那新乐团我们在一起磨合，那就是从总监到指挥到每一个乐手，大家一定都是一个方向。但这个在当今这个社会来说有点难，所以会不停的会有人。跳槽，然后另外的人进来，这越来越像我们那很多的公司行为了，对吧？也不是说这都是我们先面临的，就是必须要面临的事情。因为我们上学的时候和我们见到的那个乐团的这个概念当中，今天已经形态已经发生变化了。乐团还是乐团，但是它已经发展，我随时可以离开，然后随时还有人会进来，对吧？所以在这一点当中，我认为。一个教育团的稳定对一个教育团的发展也是至关重要。可能是不是你有没有觉得像我们国内这个音乐学院还都是这么一个非常精英的这种教学的这种内容，一个一个我感觉好多都要培养这个独奏家什么这种出来，其实相对来说像这种集体啊大家的这种协作啊相对来说就少一点，比如说像室内乐呀、啊，像这种，乐团的这种东西啊，可能比像欧美这些传统的这种国家，因为它毕竟是用传统嘛，就相对来说可能少一些。是，这个已经困扰了很多年了，是吧？其实我们上学那会儿啊，我觉得自从有比赛，然后有获奖，尤其是参加国际比赛这种东西，那主要都是照着这个。模式去才卷动，所以对于
室内乐和乐团的这种训练来说，它是远远低于对独奏家的培养。但是呢，大家也都明白，出路呢，大部分人的出路都在乐团，大部分人的出路都在乐团。培养高精尖这种模式我不反对，必须要有高精尖。啊，郎朗王雪佳就是我们例子在这儿，对吧？必须要有高精尖。但是你一个学校不仅仅只有高精尖，对吧？你高精尖有高精尖的培养方法，然后你那个广大的范围有广大的培养。现在就是说，我认为越就是现在的大学生不太爱参加尤其是乐队的排练，我觉得不太爱参加。是因为乐队排练干什么呢？但我们反过来要反省，就我们乐队排练到底能给大家带来什么东西，就是两方面的，也就是有没有特别大的吸引。那反正我们原来小时候读红领巾乐队、上红领巾乐队，少教也好，青教也好，很踊跃。如果你没参加还觉得哇怎么我没参加很失落，现在不对，现在是老师哎呀恨不得求求你了，你赶紧去拉一下乐队的，对吧？然后一个学期我们有几场音乐会能把乐队反过来了。但是呢，他们有的时候会被借到，因为现在商品经济，所以借到乐团来呢有钱。那你学校肯定是上课嘛，那借到乐团会有一些劳务，虽然不多，但是可能对于学生来说，哎，我在乐团借过来，既能排练还能挣到钱，那我不比在学校好吗？那就是说学校这个乐团，那这都是以前没有碰到过的事情，就起码我们上学的时候没这种事情。但我们现在觉得，就是我们在学校来说怎么能更多的给予学生有这样的吸引力让他进入乐团，我认为双方需要努力。这跟你刚才说的一样，现在乐手的待遇不够高，我觉得如果要把这个要是给他添加一点吸引力，说不定大家也会考虑。乐手是这样，乐手刚才我跑偏，我稍微跑偏了一点。乐手是这样，就是乐手呢，他到乐团来工作，他只要图一样，要不然我就图钱，你给我很高的工资，要不然我就图艺术，这个尤其是对年轻人来说。那我在这儿既图不着钱又图不着艺术，那就是混日子。是图艺术就是说我们在一块干，真的是弄出那些音乐会，弄出非常优秀的那种，然后录音放出来以后感到很自豪的。我经常跟乐手交流那个演完出的录音，我对自己我因为我每场音乐会都是我跟三个团都这样说，我是以录音的标准去要求排练和演出。我跟三个团演完了以后，我都会把录音跟我这些乐手们交流，哎，起码大部分是自豪的，然后有的时候会说，哎，我们这个地方还能更好一点，哎，这氛围多浓厚，是我非常开心，对吧？他总要图一样嘛，就是说，二一个为什么芭蕉就是为什么一开始说，提振不了精神，因为不在舞台上，都在乐室里，后来上了，他们的就是芭蕉的最后的腾飞。真的是跟到了舞台上是有很大关系，因为老在乐室里肯定没劲。但是我告诉你，这个东西就是这样，你在舞台上把东西演好了以后，你再进乐室拉，那水平比原来高5倍8倍，这肯定的。那你刚才咱们就刚才聊到了，就是说大家都去琢磨这个国际比赛啊什么的，那你现在看来好像咱们觉得这是个青年的这个音乐家想脱颖而出的话，好像感觉除了这个比赛也没有什么其他的路径了。这是很重要的一个渠道。但是我呢，因为我刚才说过我是这个一路的亲历者们，我觉得现在比赛的含金量比原来要差。以前你要拿个比赛别说冠军了，你西贝柳斯当时胡坤对吧，第五名嘛，对吧？包括我觉得什么青少年比赛，美纽音青少年比赛啊，80年代初的时候，王晓东啊、张乐啊、黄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后来黄斌参加什么维尼亚斯基啊，就那些，那我就觉得棒的不得了。那时候而且确实觉得很棒，
现在比赛也多，然后那个含金量呢，这就是世界一个，这是世界的这个大主要是太多了。太多了比赛，他可能原来的时候比赛少，大家都去参加就这么几个比赛，然后现在可能就相当于分流了嘛，有一部分人去参加。但是尖子没有以前好呀，我觉得，就特别尖的。当然这是一个跟大环境有关系，大环境，我觉得也是大环境。所以我们永远都在怀念以前的指挥家，小提琴家，是吧？那大环境有关系呢？哎，从脱颖而出的角度来说。那个比赛对于独奏家来说是非常重要，不是说唯一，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学。但格拉夫曼说，你跟我学不用参加比赛，我直接给，因为国外的是这样，我参加比赛拿了奖以后，我有很多机会跟音乐会就来了，那个 contract 就来了。但是那个格拉夫曼说，你不用比赛，我直接给你 contract 就可以，对吧？那这个是很特殊嘛，对吧？所以王羽佳是这样出来，但是我觉得两种，因为大部分还是没有这个条件嘛，就是还是要通过比赛这个途径，让乐团发现你，让经纪人发现你，然后给你大量的机会。但是呢，我就觉得现在呢，就是，一个是太早的就进入大量的这个演出的这个，包括指挥也是这样，就是。我看了就是有些这个文章就说，20多岁已经把人50-60岁的事儿已经干完了，他怎么在进步呢？全部都是这个样子，从学习开始。你说现在小朋友们那个我知道的，附中什么钢琴就是超技，12首超技全部干完，帕格尼尼24首全部拉掉，然后。是一场啊，一场音乐会全部给你干完。我觉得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现在咱们这个年轻的这个音乐家，他缺乏的就是你那个时候的积累，就是大量的看谱子、听唱片、听音乐。现在感觉都不太有，还看书啊，对，都没有了，没有那个功夫。我就是整天就是不断的练，这样看看能不能就是比赛去说，因为感觉没有其他的方式。但是。我是这样的，就是从独奏家培养的角度来说哈，16岁之前应该把基础全解决，就是关键是16岁之前把这些基础都解决了，然后我也大量去拿比赛了，也拿奖了，再下一步怎么干，这个是对人生最重要的。就是你搞比如小提琴、钢琴、大提琴，我16岁以后你再来练技术，这是我亲身体验啊，我自己觉得啊，我觉得不太现实。这个童子功必须在16岁之前全部解决，所以我们今天。那些最棒的这些我们认识的这些所熟知的这些独奏家们，他们都在16岁之前就解决了。他16岁以后再去练，那真是练出来了。他16岁之前是技能长在手上的，这叫肌肉记忆，对吧？所以这个，如果你真正想成为独奏家，这个是很重要的，这个一定要有。那你就要吃比别人平常人吃不了的苦，就要吃进去。好，这个过程当中你成功了。然后你也去有演出了，这个之后你要做什么？非常难，就是我要靠我的文化和知识，把我跟我这个所得到的这个技能要匹配起来。那很多不匹配，就出了很多我们所熟知的那些不成功的例子。但是有没有成功的一定会有，国外国内都有。这两年的话有没有什么就是这种青年人就是比较引起你的关注？独奏家，年轻的独奏家是吧？对，年轻的独奏家，现在我比跟我演的比较多的就是徐玄寒。我觉得他，我印象比较深在什么地方呢？其实刚开始还没有给我那么深的印象，就是哎，小孩蛮有才华的，然后拉的挺不一样的。我最近这几次跟他合完以后聊天啊，哎，我觉得他是我想象的，我喜欢的那样的。为什么？他说他有他自己独立判断，因为他很从小就出去了嘛，然后在德国现在，他现在每个星期啊，到我老师那儿去啊，读音乐史。哦。每个星期都去，非常难得。
他就学，但是他说他老师，他的大提琴老师是 Gustav Reinius 嘛，就是大提琴，就是老柴的那个德国唯一的一个老柴第一名。他说我在 Pomo 那学的东西在 Reinius 是不会给我讲的。嗯，是的， Reinius 给他讲的都是啊怎么拉，然后 Chamber 他们讲到合作嘛，对吧， Chamber 怎么拉，然后独奏怎么拉。但是他说我在 Pomo 那学习的是巴哈为什么要这样写啊，这萨拉班的舞为什么是这样，对吧？法国式的序曲是皇帝出巡了，大家在旁边先看他这个仪式，等皇帝走开了，他们就开始跳一种民间的舞。他就十九岁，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需要的，对吧？那琴一点没耽误，而且也并没有说我非要急功近利，要怎么样，要怎么样，要怎么样。我觉得这个是比较难得的，我觉得这是我当然我跟他比较熟悉了，但是我认为我认识的其他音乐家都很少有跟我说这个。他起码说到这个，因为一旦人一旦进入到这个状态呢，他不太追求我一年要演多少场出啊，我要怎么出名啊，我要参加什么比，他反倒不说这些事情了。我觉得这个是真正向一个音乐家的方面去表示。但因为你刚才这个问题呢比较突然，因为我跟很多人，但实际上我觉得不一定非得合作，就是引起了你的关注啊。对，我说这个是合作的嘛，但因为我们还有聊天嘛，对吧？前段时间陈一柏啊，陈一柏可以，嗯，陈一柏是一个比较成熟的一个，虽然他很年轻，嗯，但是他已经是一个很成熟的一个大提琴演奏家了，我可以这么说，就是。他对于各类的作品啊都有很大的一个热情，嗯，就他进入他们是不是一类的，不是一类，他跟刚才我说的徐玄不是一类的。哎，那么他是一个从大提琴演奏的角度来说，我觉得他会有非常大的前景，就这门乐器来说他有非常大的前景，而且人也很 nice， 嗯，就是很，就对音乐他就蛮有挑战的。他比如说，咱们什么时候能拉什么什么什么协奏曲，那都很少见的。嗯，我觉得哎，这个他也蛮有挑战的，就是对大提琴这个乐器的一种热爱啊，我觉得啊，还有曾韵，对。曾韵我觉得印象比较深，就是他朝他的这个音乐吹元号的这个音乐这个性，就他对音乐的这个理解和这种性远远超过他的年龄，甭管他吹协奏曲还是吹交响乐，嗯，包括前一阵在网上听他跟柏林史塔斯 Opera 演的那个排练那个博尔，我觉得这几个是，令我比较印象比较深刻的。你特别喜欢关注我们的邻居，日本音乐家，他们的这些乐团，那你怎么来看我们这些亚洲的同行？我觉得是这样的，因为这是个西方的艺术嘛，交响乐、芭蕾舞啊、歌剧都是西方的艺术，但它虽然是西方缘起起源于，但它已经成为一个全球的艺术了。嗯，你中国有这么多，这两天还搞歌剧节，对吧？然后又就交响乐团80多个的。我们的目标如果定在要向柏林爱乐看齐，还是阿姆斯的，我觉得起码目前是不切实际。我们先看看邻居在干什么，因为邻居跟我们黄种人。也对他们来说也是外来艺术，对，然后他们也要搞这个创作，对不对？欧美的欧洲的这个文化，欧洲的艺术，它已经形成了学派，德、贝多芬、莫扎特不说了，马格莱等等。好，俄罗斯学派啊，柴可夫斯基、格林卡、林姆斯，这都拉赫玛尼诺夫不说了。法国啊，柏辽兹，然后。那个拉威尔、德彪西、普朗克什么的，
英国啊，普赛尔，然后这个布里顿、埃尔加，嗯，都人家就那些作曲家在这儿，就是日本在差不多100年前，他意识到，那他的思路就是我要向西方学习，对吧？这个我们也有这样的，就是我们学习西方先进的东西，然后保留我们精华的东西，对吧？这洋为中用，这也是我们讲的，对吧？古为今用，洋为中用嘛，这个是这样。实际上我们的文化理念是差不多的，人家西化去学这些东西，然后保留日本的那个的。好，他们搞交响乐，我们听听他们这个音乐，然后我觉得，尤其我第一次听他们那个，我记得很清楚，90年代中期吧，迪斯瓦带着 NHK 来演，嗯，比图什卡，我跟叶小刚两个人是梆一声出来，这声比维也纳爱乐声音还干净。好，我从那个时候就开始，我觉得日本乐团啊很优秀嘛。然后我记得那时候有好多那个马可波罗的那个唱片，是林克昌指挥什么群马了，还有什么大阪了，什么名古屋了乐团，录了好多中国作曲家的作品。嗯，就是我觉得那个时候中国的乐团还没有录这些作品呢，他已经开始录了。就是我们虽然不怎么太关注日本人在干什么，但日本人时时刻刻在关注我们在干什么，这就是不一样。所以我就说，那日本有这么多团，包括我2019年还要去挥过一次，就是跟中巴的合作，是东京爱乐演天鹅湖，演大红灯笼高挂，演天鹅湖很有意思，就一天排练，只有一天排练，我记得是11点，早上11点排到下午5点，只给一天排练，非常棒，很好。而且他们都准备好了，印象最深的还不是，印象最深的是大红灯笼高高挂，算盘是我们带过去的啊，中间有一段打算盘嘛，就是当打击乐器，从箱子里拿出来，发到他们乐手当中，有一段算盘舞，就他们才来打算盘，就是麻将舞的，我告诉他们什么节奏应该怎么弄，一遍就会了，就是他那个职业素质啊。令我非常诧异。然后我们乐团这个木团也去了，跟他们交流啊，就学习他们那些人怎么管理那个日常的乐团啊，跟他们还成好朋友了啊。我觉得这都是很值得，就实际上人家时时刻刻在关注我们，你知道吗？我们对他们关注太少了啊。这当然有各式各样的原因，但是我买唱片也买了很多，包括我前一两天演梅西安的东西，我是听的是若山红演的，指挥 NHK 的若山红演的梅西安全集，结果我听完以后比法国乐团演的还好。然后他指挥的这个布鲁克纳水平非常之高，然后不光这是日本指挥，还有很多大量的这个像 NHK 基本上他的总监都找的是这个西方的指挥啊，就是他非常玩命，我觉得跟他们足球很像，我们有我们的长处，嗯，但是呢，我觉得我们在目标上面一旦确定了，要坚持。我觉得我们并不这样，他们积累够多，然后所有的这个细节，然后抓得非常非常的好，嗯，然后他就又坚持，必然会产生一个质变。嗯，他就是他们，我觉得认为是有一个目标。然后这个目标保持以后就不变了，然后就是一直奋斗这个目标，但不是说他已经无懈可击了，起码在我取得想要我所取得的那些啊，在这些核心曲目当中和非核心曲目，像梅西安就不是核心曲目，拿出来演出，他可以演的比法国乐团还要好，但是从世界知名度来说，他还是不是主流，人家法国人还是主流，但我觉得这不重要。嗯，我认为这个并不重要，
他保留他在那能把这个东西作为在日本能把它演出来，取得这样的一个效果，然后也有音像制品把它展示出来了，甚至于影响到了我们在国外听到这个，这就够了。我觉得更重要的还是他用他们的这个高水平服务了他们自己的乐迷，是这个是很重要，因为你自己的乐迷核心的这个你那个欣赏交响乐主要是本土乐团 local 啊。对，哎呀，让你推荐这种冷门的这个曲子，我就觉得是一个太不应该了，因为你听的太多东西都是冷门的。对对对，那你就说吧。不，最近的就是我觉得谢德林的神托马呀，啊，刚刚在车里边还听，对，啊，要演，我想演，而且我不甘心只演他的组曲，因为我知道杰杰夫录过他一个组曲，只有四段，但他全剧实在太好听了，而且神托马这个剧，我跟你讲是怎么来的啊？以前哪知道神托马？我记得我90年代初的时候，刚才还在上大学的时候，我那时候就要买唱片，买了一套，我不知道这个叫什么，我就知道哦，谢德林，嗯，我就把它买了，然后有一个中文字在写的神托马，我不清楚啊，正好。有一天去杜明星老师他们家玩，我就把这个唱片给他看，谢德林的神托马，这个音乐非常棒，这个印象在30多年过去了就一直在我脑子里，实际上等于是杜明星老师推荐，但那个时候你上刚上大学啊，听得多吗那个作品，你是还是突然就是那个时候没有听到现在这么多啊。我最近因为我是这样，我为什么现在特别大量浏览那个没听过的作品啊？嗯，因为我演呀，我要演呀。因为常规作品我每年会规划好，布拉姆斯啊、莫扎特啊、贝多芬啊、柴可夫斯基，我每年都会规划。但是我每年起码有40%-50%，我要演我没演过的东西，这量蛮大的，太大了，太大了。那我能不能给您提一个要求？嗯，提一个要求呢，就是能不能以后在你的这个 season 里面，嗯，安排点歌剧，歌剧就是音乐会版的。我其实很想，我其实很想，嗯，但是呢，我真的是非常想。但是有什么问题呢？可能主要还是经费。其实合唱，有包括独唱又那么多。经费，我一直有这个愿望，以后会越来越多。我认为还是有这个条件的，就跟我以前能演这么多交响乐，我以前早年间也没想过会演这么多。慢慢我会让它变得多起来。其实首先我现在最想演的就是蝴蝶夫人。蝴蝶夫人 ，OK。那我觉得，哎呀，这个想真的看一看你会的歌剧，这是我。就是这种咱们这种传统的这些东西，这是我一个非常非常强。对，其实我在兰州挥过一次卡门啊，那是我提醒。然后我其实挥歌剧很早，我96年就挥过《女人心》了。OK， 是吧？但是就是某种种条件吧，因为，我因为就是后来到中巴工作了嘛，中巴工作主要是从事芭蕾舞，那歌剧呢，我认为我是把它是。非常那个高的这么一个地位的，我认为就是说我现在这个工作量这么大，你现在贸然让我接一部歌剧，我是不去接的。曾经有这样的机会，你知道吗？曾经有这样的机会请我说，哎，张芷你来挥一次吧，我一看时间，就是我根本没有足够的时间去把这部歌剧学下来的情况下，我是不会轻易去指挥的。我现在过了那个要过瘾的时候了，我现在要干什么，就是必须得像我对所有我的音乐会或者是芭蕾舞一样的那个高水准才是可以。那你说你就特别想挥一下那个蝴蝶夫人，嗯，那还有你，那你再说一部，如果不考虑预算，我们就在舞台上演了，你想演个什么剧？女武神吧。女武神，哎，那就不要女武神了，你这咱们就把指环弄下了。指环四部当中，当然第四部那个众神的黄昏当然是最伟大，但是一般音乐会上或者是只选一部稍微上手又有效果又没那么，那还是女武神比较，啊，第一部比较，对，也没有合唱没有合唱嘛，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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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他那个戏剧张力又非常大，
对，然后第三幕的时候还有那个众女武神在上面，对吧？然后最后是卧蚕的告别，对吧？我觉得，哎，我觉得你就可以考虑考虑女武神，在女武神可能实施起来比蝴蝶夫人还要再强太多了，还简单一点。好，那就这样吧。好，谢谢。今天耽误时间了。